有没？找不着了呀！你玩出来的。你俩干什么呢？你跟他发展什么呢？俺老烤腿儿，董事长批准的。烤什么羊腿儿？明天有雨了。跟我传报没干啥去？烤什么羊腿儿？就知道吃，不分先王。羊腿我烤不上，有空再弄。哎呀，全倒了！这都你俩闯的，他们告你了，他们写名了。不写名我也知道，不但叙说你俩的，快干吧。没有证据的哦。下次得抓。一草一木，有深深的情谊。弯弯小河路过我心门，江上拉着浓浓的亲情，鹿鸣喊着切切的乡音。等耗子呢。是永远的温暖，声声叮咛让我泪翻滚。我的老家在农村，那里是我生命的根。日翻夜冒，灯离不开你，繁华落尽，我把你找寻。我的老家在农村，那里有我牵挂的人。魂里梦里都是你身影，牵挂激情，我把你亲吻。这他妈倒地给我了，怕倒呗。常拉着浓浓的亲情，鹿鸣喊着切切的乡音。父老你俩就自己闯呗。俺俩可不闯了啊！这回倒了，看天赖谁。这可消停了哈。吃一堑长一智嘛。对。就你俩自己闯吧，倒了也不怨你俩了。